是我想吃那种粉红色的小鱼。北漂16年，我刘老三终于住上可以买的新房了。老三最棒！咋样了，哥哥妹妹？咱都住新房了，冰箱空空如也，咱去干啥？姐姐弟弟也想去。完了，差味儿了，跟着吧。那咱一家4口搬新家的第一件事就去大采购喽。妈咪，咱们今天必须得把冰箱填满。好，完了再顺便给我买点小零食啥的。你吃啥呀，大胖？我啥都行。楚姐，我们去买好吃的了，在家等着啊。好嘞。这把领你去个大超市啊，领见见世面。哎呀，还是我姐姐阔气呀！来吧，公主上车吧。谢谢啊。啊，对了，那个3伏天马上开始了，冬养3九，夏养3伏，一会儿别忘提供点谷物粉啊。好嘞，推车吧，大哥。今天姐高兴，别跟姐客气啊，随便选大超市里啊。哎呀，本来就没有客气咋算呢？大哥再来杯饮料，你爱喝。我闺女最爱的小布丁，妈呀，到了你最爱的熟食区了，峰哥，我一猜你就吃猪爪了。蛋挞来2盒，我老公和我刘老大都爱吃，真不错哦。现在西瓜都给放勺了。哎，五谷磨坊的柜台到了，咱们再磨一罐十鸡枞呗。和上次买的一样啊。这个十鸡枞在胖东来老火了，就这个天气，每天都得喝1杯。黄薏米、黄兰仁、猪豇豆、白薏米、茯苓。这还是出自张仲景的方子苓桂竹甘汤呢。第1遍粗磨成颗粒，第2遍细磨成粉，磨好了啥添加都没有，还挺香的呢。好嘞，谢谢姐，走吧，再继续逛吧。一会儿山猪卖没了，刚才我还想买呢。没事的，一会儿我让店员给你上点，你放心。那个龙虾尾巴吗？你吃啊？我是给大哥吃。哎呀，还得是我小妹儿对我好啊，连我吃啥都知道。媳妇这玩意儿151呢。没事儿，随便买。媳妇不仅给你买着山猪了，还特价，你刚才买就19块2，现在9块7。哎呦我去，你真厉害！再来块大排骨，来块五花肉，这螃蟹便宜，9块9才。哎呀妈呀，小鱼你咋不看看这大点？妈妈，我想买鱼。买鱼吃啥鱼啊？我想买养的，第二咱们可以放咱们那个花瓶里。买1只行吗？行，妈妈就来这条了，你看这条活不乱挑，你说行啊，只要你有心情给它养活就行。你们娘俩又研究啥呢？买个这回家做雪糕。给小鱼吃。哎呀，小鱼啥时候去买零食的地方啊？我都知道你想吃啥，是不是想吃果冻？到果冻区了，大花想冲！新鲜的，新鲜的，挺棒的，挺棒的。来，这个的，那个随便买。可是我想吃那种粉红色的小鱼。妈妈，我最爱的小鱼干。来2袋。行了，还有啥想买的吗，二位？我是没有啊。你还有没有了？我也没有了。大胖还有。大胖有啥？也没问我，你问的是2位。大胖想要啥还？啥也不要了。那咱就回去把冰箱填满呗。